饿不饿？不饿，想跟你聊聊天。聊什么？我发现你这个人，就是有的时候还特别会招人。你跟别人也这么说话吗？你把我当什么人了，姑娘？跟谁都能谈一场吗？自大狂。怎么了？你说，外面都是阴阴的，一会儿我们上山，不会全是雾吧？不会的，太阳一会儿就出来了。你怎么知道？我看了软件。要不要把厚衣服穿上？一会儿上山了，该冷了。我给你啊。原本的计划是租一辆皮卡，装一车雪运到沙滩，给你堆雪人玩。后来改变主意了，一是因为这个时间点山顶上的雪太少，二是因为装一车雪动静太大，要是被你提前看见了，就不能再惊喜了。装的不多，随便玩会儿。快点。哦，对，这雪一会儿就化了，你快帮我一起把它堆起来，堆一个雪人。这样化了怎么办呀？你帮我一起嘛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。没事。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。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啊？我怎么了？一点心理准备都没有。那么多人看着你，开心吗？开心，开心死了。和明天。想不想吃冰沙？冰沙？对，这里的菠萝冰沙不错，我去买。等我。
太美了这儿。我们坐旋转木马吧。好，走。差不多就得走了。
再等1分钟。后悔吗？找了个一开始就异国恋的。后悔。我应该回国再追我。那就一直聊着，聊到我回国。那也不怕我是感情骗子啊？就光聊着不点破那种。好了，好了。拿着路上用，要是不够的话，飞机上还有。我没那么多眼泪。